今天呢，给大家讲一下啊，我们这个空调的内机主板，一般出现这个外机不停机的，就是遥控关机之后，这个外机的压缩机还在运转的话，一般的话都是这个继电器坏了啊，继电器的触点粘连了。我们现在万用表我们测一下，它是一个进的火线，一个出的火线。出的火线呢是给压缩机供电的，这进的呢是我们的内机的供电的火线电源。然后我们量一下。我们直接看到啊，直接导通了。这个继电器呢，就是坏了，就是导致这个压缩机这个不停机啊。然后我们只需要换一个新的就行了。它的一共有4个角，这个1、2是吧？我们看一下1、2的是它的这个线圈，一般呢是在170多欧。我们看一下，量一下，172欧啊，这是坏的，这是好的，我们也量一下啊。同样的话也是170多欧，这个说明这个继电器的这个它的线圈是好的。然后它这个3、4角呢就是一个开关啊。当我们这个继电器啊得到12伏供电的时候呢，它这个3、4角就会导通啊。12伏断开的时候呢，这个触点就会断开，这个电源就会切断。这个这一般都是比较老一点的机器啊，就是这个定频的这个空调坏的比较多，一般都是10来年的空调坏的特别多。今年呢换了7、8个，都是同样的情况啊。这个情况跟大家啊给大家复制一下啊，参考一下。好了，今天我们就到这里。